一个完整的人类形象已经在艺术家的绘画里、雕塑里被显露出来了，那就是拉斐尔的圣母像，那就是米开朗基罗雕刻的大卫，那就是达芬奇所描绘的蒙娜丽莎的微笑。其中呢，要以达芬奇的绘画呢最耐人寻味。达芬奇的画如果同拉斐尔和米开朗基罗的画相比呢，画中的男性没有米开朗基罗大为英俊，画里的女性也没有拉斐尔的圣母来得美丽。在达芬奇的画里面呢，诗和浪漫仍然保留着，但人的脸上多了几分忧虑，人的身上也多了几分成熟。与拉斐尔的圣母相比呢，蒙娜丽莎不再年轻；与米开朗基罗的大卫比呢，那个蒙娜丽莎也不够刚猛有力。然而，这是一种真正的成熟。蒙娜丽莎不再是一位与神最亲近的圣母，也不是一位让人足以自愧不如的圣徒。蒙娜丽莎不再是浪漫主义笔触下的人类的诗性的典范，她却是一位实实在在的人，一位妇女，她善意地对待一切，也不惧怕一切。所以呢，蒙娜丽莎的微笑有点神秘，但更多了一些担当，对什么事情的承担能力。因为从此以后呢，人就要自己担当自己，不管是自己担当的是责任还是痛苦，人都要有自己的担当责任。所以我们去看那个蒙娜丽莎的微笑呢，我们似乎这么在问啊，说人辛辛苦苦的那种辛劳意味着什么呢？当人向世界敞开的时候，人似乎很像在新奇和败落之间被唤及。其实那个世界没有动，它也不从不小心翼翼地去注册人的行为，世界只是在考虑人和天的距离，而人呢，靠着自己的劳动呢，度着世界，但世界只是一颗心。心的神秘性呢，在于它只是一种可能。而人经此一问呢，根基就要发生动摇，但也从此被超越。那个人的那个各种活动呢，本来想呵护人，但一被把握就知道与事无补，因为这不是面向一个单纯想象的框架。所以在存在的真理性里面呢，生命的姿态变得什么？变得无足轻重，而人呢，似乎也只能以这种样子向世界展开，但世界却不把天命用尽。人因此呢，空空如也，却也仍然独立而不殆。所以确立世界呢，意思就是只能确立自己。那么当人站进去的时候呢，他就站到了本质的事物中了，因此呢，他也就能够在那里适时地确立自己。我们念这么一段话，意思是指文艺复兴的那个艺术啊，是否可以这么来概括？早期的文艺复兴呢，它的那个艺术呢，基本上是唯美主义的、浪漫主义的，而晚期的文艺复兴艺术呢，基本上是现实主义的、理性主义的。那么所谓的文艺复兴的鼎盛时期，也就是在1450年到1490年的这40年间，也就是说出现文艺复兴三杰的时代，那个时候的文艺复兴鼎盛时期的艺术呢，实际上就是两者皆有，既有浪漫主义的情节，又有现实主义的情怀。那个时候人已经成熟了，不再是唯美主义了。我们只要来简单的讲一下文艺复兴三杰的问题，我们就觉得这里面三杰里面呢，我们是以达芬奇为首的，但达芬奇的画不好看，达芬奇的画呢不如拉斐尔的画好看，他的作品呢比较有思想，但却是像画架画出来的画。那么既然这样，达芬奇为什么要被称为最著名的画家呢？实际上就是在他的作品里面
更多的体现了浪漫主义和现实主义的结合。正因为它结合的好，它才代表了文艺复兴鼎盛时期的艺术。拉斐尔的画非常漂亮，但是拉斐尔的画呢，仍然是唯美主义、浪漫主义的延续。米开朗基罗的画很注重力量的表现，当然是别具一格。但是从那个思想性来说，那个达芬奇要超过他。所以，当我们看到这样的一种画的时候呢，我们就感到那个艺术开启的一个世界呢，是一个视觉艺术的世界。正像后来的画家梵高所说的那样，假如一个人把自己所做的事情视为无止境的，假如他认为自己的作品具有存在的价值，并在今后加以继续发展，那么他就会更加的平心气和的工作。这就是因为呢，在伟大的灵魂之中呢，一切都是伟大的。其实我们人活在这个世界上呢，应该说只是一种连结。当我们变一片景色迷住的时候，我们很清楚的知道，创造这片景色的不是我，而是整个自然界、整个人类、整个社会之间人与自然的连接，人与人之间的连接。正因为这样呢，文艺复兴到了鼎盛时期呢，它已经清楚地表现出艺术风格。那么，假如我们去观察艺术家所开创的那些作品，那些非常著名的画、雕刻，我们会感到什么呢？我们会感到很多很多东西。我们会感到，文艺复兴的那些画是具有思想的，比如说达芬奇的画，达芬奇实际上一生只画了重要的作品只有12幅画，其中2幅我们很重视，一幅是《蒙娜丽莎》，一幅是《最后的晚餐》。他一生只画了12幅画，就奠定了最伟大的艺术家的地位。我们还知道米开朗基罗。米开朗基罗主要是在西斯廷教堂的天花板上创作了好多以创世纪为主题的画，他在800平方尺的面积上一共画了9幅画。米开朗基罗还雕塑了伟大的大卫啊，他还为教皇2世建造一座陵墓，但是没能实现，他想这么做，不过他却是为美第奇家族造了一座墓，里面有很多雕像。我们知道，米开朗基罗最著名的一个雕像就是大卫的雕像，另外就是拉斐尔。拉斐尔主要作品是画圣母，另外还有一个伟大的建筑师，他的名字叫布鲁内斯基。他在意大利呢造了一个圆顶的教堂，因为圆顶呢，更容易表达的是一种天人合一，所以我们一谈到文艺复兴，我们就会想到那些形形色色的作品。那么这些作品给我们什么印象呢？首先呢，它们的色彩非常明艳。假如我们把文艺复兴时期的画和中世纪的画比较一下，第一个感觉就是色彩非常明亮。那时的文艺复兴画家喜欢用红色、绿色、金色，也就比较鲜明的那些颜色都用上了。中世纪却不是这样，中世纪的画风格不同，所以文艺复兴那个画色彩鲜明，那么就让我们感觉到，一方面感觉到很甜美，一方面感觉到很有力量。那么这样呢，我们就是要来总结一下文艺复兴那些画的风格究竟具有什么特色。我们说的第一个特点，第一个特点呢，就是文艺复兴的艺术品呢，它是以雕刻人像、描绘人像、雕刻人像为主的，风景画不那么重要，画的主要是人。这个和文艺复兴是一个人的复兴时代
歌颂人性有关的，所以你看那个作品主要是人物画像，甚至肖像画，所以这个特点一定要记住。文艺复兴不那么注重画风景，但是无一例外的都是画人，这是他们的第一个特点。第二个特点就是力图去表现一种天人合一，画家们画的主要是天国和人间是和谐的，是一体的，人是万物，是神的那个代理人，是万物之灵。那么这样一种说法呢，也表现在一幅叫做《人间的爱》和《天国的爱》里面。天使呢，从天上伸出一个手，人间呢，坐在那个凳子上，伸出一个手，那么天国的爱和人间的爱通过握手嘛，就碰到一起了。所以我们说呢，第二个特点就是表现一种天人合一，表现一种人与神之间的和谐。这也是受文艺复兴时候的那个政治的一种影响，因为文艺复兴的政治呢，就提倡建立人间天国，认为人通过努力建造一个自己的人间的乐园是可能的，所以在艺术里面呢，就出现天人合一这样一种和谐的状态。第三个特点，其实我们已经谈过了，就是文艺复兴的画啊，颜色非常鲜艳。我们知道中世纪颜色用的主要是黑色、灰色、咖啡色，这用这种风格呢，来代表一种宗教上的禁欲主义。但是文艺复兴的画现在画人了，用这么鲜艳的颜色，让人感到让人耳目一新，能看到的都是最美的东西。而且颜色越鲜艳越好，因为这和整个时代的时代精神相关。因为文艺复兴就是要鼓励人的激情，鼓励人性最美的东西。所以文艺复兴一开始画就是唯美主义的画，它要代表欢乐，代表喜庆。而那个灰色、白色、黑色、咖啡色，更多的是代表人的内心的悲哀。那么你怎么能用灰色、黑色、白色来代表喜庆色彩呢？所以，文艺复兴的艺术家在色彩上的大胆运用呢，就是透过鲜艳的颜色，让我们感觉人类是美好的，整个时代的风气呢，也因为这些画呢，而风气为之一变。第四个特点是非常甜美，那种甜啊，不仅是表现在拉斐的画上，甚至也表现在米开朗基罗的画上，甚至也表现在达芬奇的《蒙娜丽莎》的微笑上。甜美就是很适度，不过分。我们知道有个钢琴家啊，叫做傅聪，傅聪呢就说他不那么喜欢拉赫玛尼诺夫的钢琴曲，他为什么不喜欢呢？他说那个钢琴曲太甜了，它的甜就是很甜美的甜。所以我们说，文艺复兴的那些艺术品不仅仅是甜美，它还有力量。你比如说米开朗基罗那些雕塑，即使他雕的大卫是个男性，他也雕塑的非常的有力量，非常的甜美。所以呢，一方面是甜美，一方面有力量，这样呢，就是人性中的两个面都被表达出来了，一个是强有力的一面。一个是非常甜美的温柔的一面，这样呢，就是文艺复兴时代的艺术家所要用他们的作品来塑造的人类的形象。当然还有第五个特点，那就是力量的展现，人类的力量被充分的展现出来了，这尤其是体现在米开朗基罗的作品中。米开朗基罗的油画和他的雕塑都一样，都要表现一种人类的力。但是这种力呢，又是一种人类的，这种力量呢，又是一种人类的力量，是一种人类的潜能的反应。这种力量应该是一种潜能，是一种含蓄的、含而不露的、将发未发的力量，让人感到这里面隐藏着人类的深层的一种力量。就像我们看到文艺复兴那种作品，就像我们看到了古希腊的米农所做的那个掷铁饼的运动员，这幅
雕塑呢，他那个运动员并没有把那个铁饼扔出去，而正是在那个将扔未扔的时候，体现出所有的力量。所以你去看，同样的眼光，你去看米开朗基罗的大卫雕像也是如此。而达芬奇的画看起来似乎比较中庸，因为达芬奇呢，他喜欢走程序，所以我们刚才说呢，他那个画呢，有点像工匠的画。什么叫工匠的画呢？就是每个程序都是严格设计好的，计划怎么做就怎么做，一步一步来做。那么这样的做法呢，做出来呢，关键在于它的程序要完成，它是一步一步非常严格的程序。文艺复兴的另一个特点呢，就是这种画呢，不仅仅反映现实，还要反映理想。米开朗基罗、达芬奇、拉斐尔都是歌颂理想的人，这一点他们和诗人是一致的。尤其米开朗基罗，他为那个美第奇的家族制造一个陵园、墓园啊，文墓，在那个墓碑上啊，在那个墓园里面呢，他雕了很多像。他雕的那个像雕好以后呢，人家说你雕的那些像根本就不像美第奇家族的人。那么那个米开朗怎么回答呢？他说："为什么要像他呢？我这个人我雕刻出来的形象呢，等到1000年以后，人来再来看我的雕塑，谁还知道躺着我雕这个像和躺在那个墓地里的人像不像有什么关系？"这个话是很有趣的，就是他画的，他做雕塑的时候呢。他并没有想过一定要像墓里的主人，他想的是我的艺术品一旦诞生，1000年以后的人，他们看了我的作品，会作何等感想？所以他们就是他们的雕塑作品，不仅是为他们同时代人看的，也是为后代的人看的。这就是他们的理想性，他们要表现的东西。或者他们想表现的东西，应该是属于人类永恒的东西。那么正因为这样呢，人类今后是好的，人类的今后一定会比现在更好。因此呢，他们的作品具有一定的超前性，他们把人类塑造得这么甜美、这么英俊、这么有力量，所要表现的也不仅仅就是他们平时的人，而是要表现将来的人。说穿了，就是要表现人类的理想的类型。我们前面呢已经概括了一下，说文艺复兴时期的艺术作品呢，那个主要有这么一些风格，一个是人画人物像啊，他主要是画人物像，不那么注重风景线。第二呢，他天人合一，颜色嘛非常鲜艳。然后呢，要表现出一种甜美和力度的结合，它具有一些理想性。他们画的那些画不是给同时代人看的，而是要给1000年以后的人看的。要表现一种乐观的情绪，要有形象的、有分寸的、自然的、亲和的、有生命力的，要含蓄的来表现。一种人类内在的一种生命力，所以我们去看文艺复兴所画的那些人物啊，好像都像活的一样。为什么是活的呢？就是在人的生命里面是一种活力的。那么生命怎么表现出一种活力呢？那就要加上情感。所以他那画那个画呢，无论是画家还是他们的作品，都是富有情感魅力的，还要富有变化。你看上去。那个人性是活的，画中的人是活的，是富有情感的、富有感情的、富有激情的、富有一种生命力量的。那么这样一种作品呢，它和中世纪很不一样。中世纪是没有这样的画的，但是呢，它和古代的希腊罗马的艺术品呢，却是比较接近的。所以我们说文艺复兴的作品呢，它和古代的希腊的作品比较像，所以我们说它是一种文艺复兴。
中世纪的那个作品呢，主要不是要表现人，而是要表现神。当中世纪的那个艺术品画人的时候呢，它强调的是画人的一种禁欲的精神。所以中世纪主要呢，强调的是十字架，那个被钉在十字架上的耶稣，还有呢那个很悲哀的圣母，圣母非常痛苦的样子。所以中世纪那个圣母绝对不是拉斐尔笔下的那种圣母像。所以呢，中世纪那个时候不是画人，而是画人背叛了上帝以后的痛苦的形象，画那个有原罪的人的形象。那么现在文艺复兴呢，不是这样的，文艺复兴的艺术呢，不再是搞禁欲主义了，而是去描写人间天国，描写人类的欢乐。建筑也是不一样的，中世纪的建筑呢，崇尚一种哥特式的建筑，就尖尖的顶，高高的矗立在田野上，那么人类的灵魂呢，就顺着那个顶呢，就到天国那里去了。那么现在呢，崇尚的是一种人文精神，那么它不再表现人的那种精神性。觉得精神性不是美的全部展示，而是人的罪和人的那个对于人的罪，还有悔改之心的展示。所以那个禁欲啊、痛苦啊这些东西，悲观啊，主要是来刻画人的罪性。那么文艺复兴认为人本来就是美的，本来就是好的，本来就是有力量的，这就使得中世纪的那种贬低肉体、突出精神的风格。被展现人的美丽的风格所取代了，所以呢，这样一种文艺复兴的那种艺术品呢，它和以前的中世纪呢是完全不同的，它和以后的作品也是不同的。文艺复兴以后呢，出现了短暂的一段时期，叫做 Mannerism，它是矫揉造作，再以后就是很著名的巴洛克艺术。无论是那个 Mannerism 还是巴洛克艺术呢，它都有很重要的一个装饰的风格类型。它用的颜色也不一样，它是装饰类型的。巴洛克艺术里面用的光线呢是五彩缤纷的，但是蓝色、绿色这样的颜色呢被大量的使用。也就是呢，在那个巴洛克艺术里面呢出现了。冷色调，而文艺复兴的艺术品呢，它基本上是暖色调。巴洛克艺术另一个特点就是它的装饰性。文艺复兴那些人看到一块石头，也要把它看作人体；看到一个什么东西，也要把它想象成是一个人。所以它是热的，它是暖色调。那么巴洛克艺术是装饰性的风格。它专门修饰，它很多东西呢，由于装饰过度呢，而显得俗气。正像那个钱钟书先生所论述，什么叫俗气？他说，一个人手上戴一块手表，那就很好；如果戴18个手表，那就显得俗气；或者手上戴一个戒指，那很好；如果手上套了18个戒指，那当然就俗气。这叫过犹不及。所以巴洛克风格。它的装饰过分，显得俗气，而文艺复兴呢，风格呢，特别的恰到好处。一个是突出人，一个是恰到好处，一个把人那个装饰的，那个特别的合适啊，所以文艺复兴是很得体的。那么文艺复兴的那个艺术品啊，我们也可以借用那个。美学家李泽厚先生的话来说，因为文艺复兴的艺术品真正做到了人的主体、情的自觉。什么叫人的主体、情的自觉啊？就是他的一切都突出人，美丽的人，同时注重了人的感情。所以从这个意思上来说呢，文艺复兴的那种艺术品呢，才能叫做一种艺术，或者说是文艺复兴的那些艺术品呢，开启了近代艺术的。门。
就是因为它恰好吻合了人的主体性的自觉，而且是非常弄得非常自然的，非常合情合理的。这样一种作品呢，很容易被称为是艺术作品。那么，为什么文艺复兴的这些作品成为艺术呢？那么我们就要更加的追溯一下，什么叫艺术，什么不是艺术？艺术呢是有特定内涵的，也就是说，只有有些东西可以成为艺术，有些东西不能成为艺术。我们将文艺复兴的作品称之为艺术，那么就是我们应该认可它是艺术。当然，巴洛克艺术也是艺术，但是我们说有点像工艺美术，像装饰性的东西。还有一些东西，我们觉得有点像哲学，它也不一定像艺术。比如有一种画，叫做那个极简的艺术，叫做 minimal art。你到那个展览馆里，你去看一幅画，它就是就在一个白纸上画一点，然后起一个名字，叫做人类的起源。你就分不清这到底是画呢，还是哲学。